9月下旬，2017土耳其国际 LED 照明展览会在伊斯坦布尔开幕。凯创光电公司外贸部经理张斌带领团队参加了本届展会。凯创光电带去了自主研发的蜂窝状上下通孔结构 LED 路灯、景观灯及投光灯灯具参展，同期展出了其最新研发的 LED 路灯、投光灯模组以及物联网智能控制 LED 路灯。凯创光电 LED 路灯、投光灯等产品凭借品质高、样式新、寿命长的卖点，深受当地及多国采购商的青睐。凯创光电也将以土耳其市场为跳板，进一步辐射伊朗、沙特、俄罗斯、波兰、希腊等众多需要大量基础建设的国家照明市场。